1个月020天啊，跟我家宝宝一样大的。对，跟妈妈差不多。这老咳是吧？说来医院被确诊是那个支气管肺炎。哦，吃了药，用了激素是吧？咳嗽减轻了。20号住院是吧？现在是不咳了。现在就是他晚上睡觉的时候能听到他嗓子里有点呼噜呼噜的声音。然后做那个雾化里面加那个是什么药啊？然后他会咳。就可能刺激他吧，他往出咳。但是咳的也不是很多，就一天咳个1-2次。这种有没有给他热敷啊？热敷没有。没有是吧？应该来说应该还是有痰的，他那个痰是清的是吧？痰不黄吧？应该。有没有吐出来呀？他没有，而且吐过一次吧。他的吐奶，他加咱的奶吐出来的，然后给他吸过一次痰。也吸不出来。吐的奶里面就是有那种白色的粘液嘛，对吧？对，就是黏黏的。这种情况呢，你要说给他吃药也不太现实，给他弄点热敷的吧，弄一点中药吧，用那个紫苏籽吧，用个那个100克的紫苏籽，装在那种小布袋子里面，完了之后呢，就撒点水在上面，然后就用微波炉或者什么东西加热一下，热了以后呢，就给他敷2个位置，一个就是后背那个位置，就是肺的那个位置，后背肺的那个位置，另外一个呢就给他敷他的肚子就行了。这个别的没有办法调是吧？你想给他吃中药是吧？第一，他只是给他输液，然后把那个痰什么的，就是炎症暂时压下去嘛。就是咱们中医怎么能给他让他发出来呢？因为痰他一直在生啊。这也不是说发出来，而是要让它不再生。那个等一下，我看看你的情况吧，看看你的舌头。你现在是喂乳喂奶的吧？对，纯母乳。那就开点药给你吧，然后通过乳汁透给他吧。还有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就是，你看我白头发很多。对呀，就是说你的体质不好，你的乳汁就不好，明白这个意思吗？他喝了以后，他的身体也不好，所以呢，一般像这么小的话呢，我们一般是先治你，提高你的乳汁的质量，来提高他的这个营养的吸收，提高抵抗力。然后他自己呢这么小，我们就先用这个热敷给他敷。如果说这个方案效果不好，咱们再开药给他。如果你想要给他吃点药呢，你可以先不搞别的，你就用那个陈皮泡水或者煮水，完了之后呢，可以就是你喂奶的时候加在里面加一点，看他喝不喝。不过陈皮的味道不太好，这样陈皮可以帮他化痰嘛。我开2个方子给你，一个方子是给你的，一个方子是给你的那个孩子，就是我刚才说的热敷的那个啊。